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7日公司第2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新闻开始来看国内武汉肺炎昨新增加2个确定的病例，目前国内计共有44个人防卫着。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表示，第43例是一位北部50多岁女性，伊搭计39例有接触，2个人是做伙上插花的课。另外，第44案是一名北部30多岁男性，甲朋友去菲律宾佚佗，是境外移入的案件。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昨晚宣布，新增加2例武汉肺炎确诊个案，目前确诊比例44例。按43是北部50几岁女性，伊是按39确诊进前的接触者，2个人最近上插花课坐正对面。一个是我们本来，昨天宣布39案结案，可事实上39案结案了之后，他一个等于是一个接触者，他一个接触者，那已经在那时候我们疫调以后就做居家隔离，那3月3号有相关的症状。那我们就采检，那为阳性。那至于他的家里的一个同住的家人，目前来讲我们也采检过，那为阴性。另外，按44是北部30几岁男性，伊去菲律宾算转来了，身体无爽快看医生，是算境外移入个案。2月28日到3月3日，到菲律宾去旅游。那在菲律宾的时候，3月2日就有相关的症状。出来，那3月3日回来之后，那觉得身体不舒服，所以就去看病。那看病也符合我们这样通报的情况，那被采检是阳性。指挥中心也发布公众集会应用指引，和主办单位用这个指引，家己评估风险，决定活动要继续办，或者是停办延期。没有绝对的必要，我们建议现在先不要办。那如果评估起来它有它的必要性，那就要做相关的风险的评估。那风险的评估，它风险高，那我们还建议就是说要延期或取消。为了要降低疫情对企业的冲击加民众感染风险，指挥中心也公布企业持续营运指引加社区管理维护指引，提供企业建议，也个民众在咧防疫时阵爱遵守的重点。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已经超过97000例。来看上新的统计，中国确定的病例超过8万个人，死亡的人数嘛超过3000个人。台湾昨是新增加2例，目前有44例；香港有105例，日本有331例，南韩已经超过6000例，新加坡有117例，伊朗有3513例。伫欧美的国家，意大利同款是上严重，已经有3858例；美国有163例，德国500例，法国嘛有423例。欧洲的疫情嘛是搁继续拖，德国、法国伫过去24点钟拢增加上百个病例，目前病例数拢超过400例哦。英国嘛有166例，有头一个人死亡哦。意大利嘛雄增加769例，已经有超过3800个人去活着，昨一天哦都有41个人死亡。意大利的武汉肺炎确诊人数一直增加，伫咧过去24点钟又搁加了700多例，总共病例已经越过4000，而且一天内又搁加了41人死亡，是目前为止一天内新增加上多，总共死亡病例是148例。伫德国、法国疫情也有进步，2个国家伫过去一天拢增加超过100例。德国到当地初五，总共482例，国内16个邦拢有连续10天病例一直增加。德国国家疾病预防单位警告，国内病例比境外移入国较多，要加强防疫。Das Geschehen wird mehr getrieben von Innerdeutschen, als dass es ums Ausland geht. Das ist ganz, ganz wichtig. Das heißt, wir müssen die Maßnahmen, die wir in Deutschland fahren, ganz, ganz intensiv weiter behalten. 法国的确诊病例423例，有加3个人死亡，目前总共7个人死亡。法国总统马克龙随后讲，武汉肺炎将不可避免的伫咧法国变做流行病，讲政府部门会尽上大努力保护民众。另外，英国新增加30几个病例，总共116例，并且出现第一件死亡病例。首相强生向家属表示哀悼，严格强调英国永远是伫咧防疫第一阶段的控制阶段。We're still in the contain phase
obviously, we're looking at the preparations we need to make now for delay. 中东的伊朗已经也强要失去控制，到当地初五累计已经3513例，107人死亡，9多位官员感染。伊朗的第一副总统贾汉吉瑞也威调，政府宣布所有的学校拢停课到4月初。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日本的滋贺县，昨嘛出现头一个病例，佮加上山口县、神奈川县，目前日本已经有上千个人防卫着。南韩昨又搁新增加760个病人，超过6000个人防卫着。南韩政府嘛宣布讲，伫病例第2季都市庆山要来设一个特別照護區，希望會使趕緊控制着疫情。本日ですね、滋賀県においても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感染症に感染された患者が初めて発生いたしました。日本滋賀县出现了头一个武汉肺炎病人，在着各地一直增加家庭内底感染患者。台湾除了一开始举行小型演唱会表演空间 ARK 出现了疑似群组感染的病人以外，其表演空间嘛陆续传出有疑似群组感染的患者。为了阻止疫情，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初五暗头召开会议，拍算扩大对南韩、中国的入境禁止令，包括限制中国南韩游客敢若会当伫新店机场、甲关西机场入境，嘛针对伊朗的部分城市祭出入境禁止令。另外，嘛要对日本国内调降敦惠翠暗、甲转卖趁钱的状況受法禁止。転売を目的として大量に買っているのではないか、それに対しての対応についてもですね、強制力を持って対応することができるかどうかということも含めてですね、今早急に検討をして今詰めをしている。離疫情拖真緊嘅南韓，初五增加病人超過700人，何種病人超過6000人。對此，南韓政府伫初五伫大區市甲青島區以外，嘛要對病例第2座城市設置特別照護區。 경산시를 감염병 특별관리 지역으로 관리하도록 결정하며 모든 부처가 적극 지원할 것을 당부하였습니다. 伫驻韓美軍方面，美軍證實駐韓美軍的家屬嘛有2個新增加的病例。為了防範疫情，南韓民眾開始避免出門，改做伫網絡買物件，mak互物流業者業績成長超過3成。若是其他亞洲國家的疫情狀況，目前已經確認有17名意大利人伫印度旅遊的時陣確診感染肺炎。另外，馬來西亞是一天內底增加了14個病人。 全部都是互同一个病人喂着，创下增加病人上济一天。记者陈世彤报道。再来要带观众朋友来看今日报纸新闻，先来看联合报：武汉肺炎的疫情影响中国原料药的供应。社署发现讲，若是中国原料药无法度生产外销，上紧今年8月份，国内的退烧、止痛、抗生素等药会欠货。再来看《中国时报》。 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将对亲像庙会、运动比赛等大型的活动指出了，应该要经过风险评估。内政部嘛宣布讲，公务大楼的区分所有环境大会会使延后来办理。再来看《自由时报》，武汉肺炎影响全球，有真侪国家的民众拢买无喙安，有的国家嘛开始限制医疗用品出口。南韩政府嘛学咱台湾，宣布实施买喙安徛名制，一个人1礼拜会使买2片。 烦恼武汉肺炎会透过喙瘾传染，内政部长徐国勇早起伫立法院表示，要暂时来取消全国性的酒测，也毋过伊嘛强调地区性的酒测有需要会使继续。桃园市长郑文灿就讲目前防疫上重要，所以会看事办事。台北市政府是表示，啉酒赛车造成的死亡人数一年拢有上百个人，民众应该无希望会取消酒测。 我们全国性的酒测，我们也暂时取消。台湾确诊武汉肺炎个案继续在增加，内政部长徐国勇初五透早表示，为着避免烂喙传染，暂时取消全国性逐个月200个大规模酒测，而且停止警察使用酒测的棍仔。伫咧第一线执勤的警察表示，伫咧出勤的时阵拢会挂喙安，而且酒测使用的这塑胶喷嘴，伫咧使用前后拢会加强消毒。可能有些人担心说，上一个检测者可能气体还留在这个酒测器里面，那如果我回吸，是不是会感染？是没有办法。根据警政署的统计，去年1月份到今年1月，6都啉酒赛车取缔就有超过6000件。台湾酒驾防治社会关怀协会表示，台湾一年啉酒赛车的案件就超过10万件，对中央的政策表示真烦恼。每天都有人在伤亡，我们希望要给远景
完备的这个配套的这个装备。内政部长徐国勇下晡说明，因为全国性的救测工课会动用真侪保全也有警察，可能在咧防疫的期间需要更加有效来运用人力，所以才决定取消。不过强调地区性的救测，若有需要也是会照做。县市的首长反应是拢真无同款。目前并没有停止的计划，那我们在执行的方法上会做到远景跟这个酒测者能够适当的隔离。其实酒驾对国人是一个无形的杀手，这些杀手是不会输给这个无形的杀手的病新冠肺炎。我会做好弹性的应变，该严格的时候，该取缔的时候，也不会因为新冠的肺炎影响而耽搁掉。因应疫情，厝底啉酒赛车、电影的做法无共款。酒驾防治团体表示，政府应该爱伫咧酒测临检的时阵，一方面确保人民的生命安全，也爱兼顾当地的警察因的安全，唔好因为烦恼酒测喷出来的气体有可能传染疫情，转叫警察甲酒测取消。记者综合报道。因为武汉肺炎，财政部是表示，民众若需防隔开报税的期限，会使搁延1个月哦。另外，若需受到武汉肺炎影响的个人也是公司哦，会使来申请分期纳税，上长会使分36期。武汉肺炎疫情发生以来，国内真侪民众爱面对隔离检疫，若是确诊，搁爱接受治疗。财政部长表示，若是民众去互隔离或者是治疗，地数无法度照时间来纳税，会当申请延期纳税。国人如果纳税人如果因为接受隔离、居家检疫或治疗的部分，那么我们会主动公告延期1个月。财政部公告延期纳税适用对象包括个人、营业人、制造厂商、慈善机构、团体、纳税义务人等等。伫咧法定申报纳税期间，因为治疗、隔离或者是检疫的人，都会当适用。延期纳税包括4月份的牌照税，还有5月份的房屋税、综合所得税、营业所得税等等，相当会当延1个月。他确诊在医院里面隔离治疗的这种情况，他可能需要的疗程很长。他可能会超过6月30号，那这种我们就等他真正已经康复出院了之后，然后延长20天来申报。财政部表示，照税关课征法第26条规定，民众因为天灾、地动、事变，还有不可抗力因素减少收入，地属企业个人税金纳不出来，会当向各地税关课征机构申请分期来纳。武汉肺炎疫情嘛适用，上长会当分3年36期。另外，企业若是受到疫情影响，地属暂时停业，嘛当申请暂停营业的期间免纳营业税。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关心天气哦，因为水汽减少，今仔全台湾拢会变得较烧热，只有东半部跟各地山区会落淡薄仔雨。来看上新的温度，今仔早起哦，因为大陆冷气团的影响，各地温度只有13度到17度。全台湾上冷哦是伫嘉义地区，只有13.1度。离时开始，冷气团减弱，气温会回升哦。中部以外温度会到24度。到下礼拜日，各地拢会是真烧热的好天气。也毋过寒人的衫嘛是毋通伤早收起来。后礼拜2开始又搁有风面哦，到时阵毋来落雨，嘛会真冷。明仔载西半部佮金门马祖地区爱特别注意大雾。明仔载哦，中南部地区空气的品质嘛无讲介好，所以要出门爱特别注意哦。武汉肺炎的疫情佮继续传哦，草莓啊、虫害嘛已经影响到20外个国家。伫巴基斯坦嘛已经宣布讲全国进入紧急状态。这波的草莓啊、虫害哦，会伫6月中来影响到中国。这是巴基斯坦瓦近印度的旁遮普省，当地草莓啊满天飞，居民用上传统讲面烫卡的声音来赶。也毋过大批的草莓啊，正咧食青冷冷的麦啊，草莓啊甚至会飞离邻家，当地居民拢真惊吓。दो जंगलात में आई है तो आके तो सारा साढ़े कड़ा गया मेरा उजाड़ा कर सट्टिया से मेरे घर च वड़ गई。巴基斯坦目前正面临草莓啊侵入的空前危机。草莓啊为东非一路侵袭印度20个国家，搁为印度飞入巴基斯坦，造成当地27年来上严重的灾害。这波草莓啊属于山毛草莓啊，是上歹的品种，一天会当飞150公里。一路草莓啊军团一天都会当食掉35000人份的粮食。
个被叫做恐怖的移动牛市受挂机，草莓已经造成巴基斯坦农作物严重的损失，尤其是棉花等经济作物也面临伤害。包括宣布全国政治紧急状态，公开向国际请求援助。刷底下被阮正伫咧分析的草莓啊，一只母的草莓啊，一摆会当生50-80两，代表这阵草莓啊数量也会增加。So they were mating and laying eggs constantly, and they were spread over around an area of 10 to 15 square kilometers. So it was a big, massive swarms. 中国已经承认今年草莓啊上紧有可能伫今年6月份就进入中国的西藏、新疆甲云南等地。一名来自中国的生物学家日前去旁遮普省针对草莓啊进行考察。北京当局已经答应协助巴国进行空中喷药蜜糖，巴国也将为中国进口大量的砂糖剂。个体就比东亚飞蝗这个要大要壮，我感觉它要比东亚飞蝗还凶猛一些，昨天还咬我一下。联合国农业组织推测，山毛草莓啊到6月规模会比即马加500倍。北京当局咧防止武汉肺炎的同时，也开始爱为可能的草莓啊灾害伤脑筋了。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2020总统大选，民主党的初选目前应该是前副总统拜登，佮有佛蒙特州参议员桑德斯两个人上有机会出头。前纽约市长彭博嘛已经决定要提前来退出了。彭博嘛呼吁伊的支持者来支持拜登。After yesterday's results, the delegate math had become virtually impossible, and a viable path to the nomination just no longer existed. 面对倒下大笔资金却非常歹看的投票结果，彭博宣布退出这场竞争，强调民主党超级败日的3月初3党内初选投票，党代表票数合计占全党的1/3。桑德斯摕到多数拉丁的选票，顺利摕到加州的155张党代表票数。拜登是反扫南部的几个州，目前累积的党代表票数方面，拜登甲桑德斯分别占497票甲395票，领先第3名彭博的64票，至于甲桑德斯同款行左派路线的满洲参议员华伦，连家第3区拢输予拜登，目前只以47票伫第4位。英国伦敦大学的美国政治学教授辛格分析指出，华伦行入初选的舞台只是时间早晚的问题。对情势发展，彭博伫宣布退选的同时，呼吁支持者伫未来集中选票挺拜登。I've always believed that defeating Donald Trump starts with uniting behind the candidate with the best shot to do it. And after yesterday's vote, it is clear that candidate is my friend and a great American, Joe Biden. 法兰西24时电视台分析报道指出，退选后宣布挺拜登，拢算是民主党内的温和派，代表拜登有能力甲共和党阵营和平斗阵，共同解决问题。桑德斯代表是基亚生命的偏左路线，主张包括非法移民在内，所有人拢需要独立健保，主张对好业改善、扣档税，甲互劳工改善，会当掌握企业的所有权。所以，所落的民主党初选决定的，毋但是提名上竞选被强补助，也是民主党未来走向的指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美国的加州武汉肺炎的疫情嘛是未收煞，当地出现头一个死亡的病例，所以伫初四嘛宣布进入紧急状态。一个死者伫过身之前捌坐游轮去佚佗，同一只游轮顶头嘛有21人无爽快目前是等个检查，外界嘛是真烦恼，讲选择公主号情形会阁发生。目前伫咧旧金山外海防条例公主邮轮公司旗下至尊公主号已经发电子邮件予船顶的乘客，传达美国疾管中心 CDC 的要求，返航登去旧金山。所有旅客拢要求留伫咧舱房内底，一直到接到通知会当离开为止。加州州长纽森证实，至尊公主号伫咧离开旧金山去夏威夷的这段航程当中，已经有11个乘客甲10个工作人员出现武汉肺炎的症状。Flying testing kits to the cruise ship, and we are going to be sending those quickly back to the state in just a few hours, those samples to determine whether or not these individuals that are symptomatic just have traditional cold or flu or may have COVID-19. So even if we decided give them a green light, we'll have additional time. 早1点的时阵，纽森宣布加州进入防疫紧急状态，是因为注意到必须避免另外一架邮轮海上危机。一个伫咧2月中捌坐过至尊公主号拄旧金山去墨西哥旅游的71岁老阿伯，初3确诊，初4死亡。至尊公主号是伫咧2月2日停靠旧金山，迄当阵分别有加千个旅客落船，另外有加千个人留伫咧邮轮面顶。若是甲老阿伯共船的，也阁有2个人因为身体无爽快去互医生看了后，嘛验出阳性已经隔离。
preparing to work with additional hospitals and systems across the state as we anticipate more cases to emerge. 老尾变做加州第一个死亡病例，嘛是美国疫情上严重的华盛顿州以外死亡头一例。华盛顿州的长照机构佮新增加确诊病例，联邦开始调查，政府嘛设计地区来做防疫应用。另外，美国国会已经批准超过80亿美金的防疫预算。过去采购限制真严，而且真贵。副总统潘斯嘛宣布放令。About 1.5 million test kits going out as we speak to hospitals, particularly hospitals in areas that have seen coronavirus cases. Any American who has a concern is able to go to their doctor, is able to go to a medical clinic. 目前全美国已经有超过150例确诊，影响超过12个州。为着降低大家的惊吓，纽约地铁系统的每72小时就专门清洁一届。即马会当看到部分民众发嘴烟。一个乘客表示，美国疫情变严重，即马伫咧电车面顶的管伊嘛拢尽量莫吸。纽约计程车工会团体嘛向司机宣导，车内底会当较接来消毒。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香港一名去挖着武汉肺炎的病例，伊饲的狗仔嘛检验出有去挖着病毒，是全世界头一个宠物去挖着的案例。飞机降落了，拖车甲伊拖定位。香港政府连续第2天派专机去澳巴，加到伫咧遐的香港民众接待，由政治家内地事務局長聶德權等人處理。兩台班機要接200多人來。暫時就未有新嘅個案啦。加拿大嗰個 BC 省嗰度咧，都好似有一個初步懷疑嘅個案啦。咁又話係去過香港，又話去過印度嘅。在香港武漢肺炎確診有超過100例。其中就係患者的狗被認定有家庭多感染，也是全世界第一例。不過醫護署強調，無證據顯示寵物會傳播病毒或者是破病。最後是寵物的民眾免傷過擔心，嚴通佢放殺。一致呢係覺得呢隻狗呢係有呢個低程度上嘅感染呢個病毒嘅，傳染其他貓狗呢，國際上亦都冇咁嘅資料。呢隻狗隻呢應該係亦都係第一次。係世界上揾到佢第一次陽性嘅。雖然疫情擴大，不過港府宣布公共服務也是慢慢恢復正常，社福機構也是其中之一。不過社福機構的工會做問卷調查，有超過90%人無同意取消在咧厝的工作，一個將近70%不滿所屬機構的防疫裝備。你如果有需要口罩，機構係可以賣俾你，我哋用2蚊一個嘅價錢，而且仲要點啊？係每日只限買一個嘅啫，係啦，賣完就冇㗎啦。咁我哋見到呢個情況係極之過分，其實將嗰個站係轉嫁俾員工嘅。作為一個僱主，佢係應該有一個責任，提供足夠嘅防疫措施。記者綜合報導。再來看台中有一個弟兄，因為佇厝隔開的時陣離開大個所在，去互台中市政府罰錢。也毋過，這位弟兄是講伊是因為去互旅館知影講伊是咧檢疫，所以互趕出來才會違法。台中一名弟兄2月29為中國返來，依法需要自我檢疫10天，也毋過伊無想要影響家人，所以住佇台中市中區一間旅館，也毋過旅館發現弟兄旅遊署要求退房離開，也毋過這款的過程，弟兄已經違反袂當外出的規定，最後佇警方甲台中市府的協助，才轉帶入另外一間汽車旅館。弟兄認為家己被當作防疫人球，也愛被開罰，非常不合理。一度發生了好像有一個人球互相踢來踢去的這個狀況。當然我想是不是人球並不重要，重要的是我們市政府有沒有辦法把這相關的配套所做好。那我想這位民眾的心理其實是可以理解的。那市政府能不能夠提供一個適當的中繼所來讓他來居住？弟兄事後向面台辯證，認為台中市府並無所謂防疫旅館，敢講需要自我隔離，也是檢疫民眾只會當轉去甲家庭大做伙。也毋過台中市衛生局強調，並無將弟兄當作人球，若講有相關的需求，應該先向主管機關要求幫助。我們現在在台中有中央提供的集中檢疫所，來提供這樣子的一個民眾可以這個在那邊做集中檢疫，但是他並沒有提出這樣一個訴求。所以就自己跑掉了，所以這個相對而言，它是違規的。台中市衛生局表示，這名弟兄的狀況較複雜，雖然確實被旅館要求退房，拒絕帶入，也毋過違反規定外出也是屬實。
台中有2处中央集中检疫所，会当提供有需要民众申请住院检疫，还是隔离。台中市虽然无所谓的防疫旅馆，也毋过要找到适合地点作为检疫中介所。自4号已经启用，将作为民众住院集中检疫所前的中介站，防疫未有空窗期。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网络红人蔡家甲伊有新的某李伯，初三桥倒摆出门说防拍哦，蔡家手脚脚拢受伤，伊的太太嘛受伤着惊，警方昨暗已经抓到嫌犯咯。今天在傍晚的时候，在新北市林口区一带查获陈姓范闲以及董姓男子那并起获那个铁锤1把。那全案已请士林地方法院检察署来侦办。据陈姓嫌犯来表示他在去年暑假已在网络上有与那个蔡姓网红因为网络上的留言有起争执那进而才报复。蔡阿家是讲哦，伊无得罪任何人，也毋过伫普通时伫咧修理车的嫌犯是向警方来表示讲，伊之前看到蔡阿家翕的摆起讲的影片，伊捌伫网络顶头甲蔡阿家来冤家哦。伊感觉蔡阿家态度是真歹，才想要甲伊教训。警方嘛依照伤害罪，甲迄嫌犯移送地检署来侦办。来看台北市劳动局展开劳检，中兴大业巴士防查着讲有司机塞车塞一天超过12点钟，罚190万。劳动局是表示其实每一间公司拢有违法，会来看公车处是要安怎来处理。台北市劳动局108年对市区内底主要12间客运的业者做专案劳检，结果各间拢有违反劳基法，处分的名单已经出来啊。伫这个月公告的名单内底，先针对7间的业者裁罚，中兴巴士罚190万的罚金是上济，过来是指南客运144万，新兴客运36万，东南、台北、三重埔甲首都客运是罚5万至25万不等，大部分拢是超时工作或者是无按照规定付加班费。他们正常加延长的工时可能超过12小时的上限，加班费的计算有少给的一个状况。我们劳动局非常重视就那个客运业的一个劳动安全，今年还是会持续进行相关的劳检。中兴大业巴士违规已经毋是头一届，这届各方加重处分，防抽检到的驾驶一天的工时超过12点钟，业者5年来违反6届劳基法第32条之2，干那这条就罚100万，加上假日也是休困日上班，无按照规定付薪水，拢总罚190万，嘛是台北市客运过一届裁罚相关的金额。缺人太严重，那他的工时一定拉得很长嘛，一天的时间他就等于说待命的时间全部都在站上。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他的身心就很累。工会表示，公车长期招无够人，伫咧欠人的情形之下，都会影响到公车的车帮会拖帮，业者防裁罚，再搁甲罚金转去司机的身上，所以司机伫这度嘛做袂久，造成恶性的循环。劳动局表示，劳检的结果会交予台北市的公运处，请公运处辅导业者改善。记者综合报道。最近甲疫情相关的假消息是袂少，有2个高中生就乌白传一篇讲北投强要发生疫情的假消息，结果互移送法办哦。检方是带念讲应该是高中生，嘛知影家己毋对，所以判伊冤起诉。适量的少年家1月28日，社群媒体 Instagram 破消息讲，北投英总有一个较真武汉肺炎的患者已经死亡，而且佫讲北投准备要开始团，北投的人喙也要挂好。若是细方甲细判的高中生，无经过查证就转达，树林地检署侦办了后，认定2个人违反传染病防治法，散布不实的消息。毋过因为考虑到2个人拢敢若是高中生，所以冤起诉。他们饭后也坦诚犯行，也表示后悔的意思所以检察官决定就再给他们一次机会，让被告2个人呢接受法治教育4个小时之后呢，给他缓起诉处分。若是头期生说散布不实消息的适量的少年家，是转由少年法庭来处理。另外，刑事局接到民众举报，推特面顶有人散布台湾政府隐瞒收济，讲即卖已经有2万外例较真案例，而且还有人散布花莲4个拢是尸体，经过查证，大部分拢是干体字，计划甲台湾无共款，拢是假消息。我们发现这些都是境外，都是在境外登陆的，这个绝对是有心的人士企图就是散播这些不实的一些讯息，来抹黑政府对防疫工作的努力。
毋过部分的人一直换 IP， 刑事局老实讲要追查来源是无简单，敢是会当要求推特斗3天甲假消息提掉，刑事局嘛讲真困难，一般拢敢若限定特别重大案件，像讲恐怖攻击，或者是有当地政府核发的命令，才有法度来要求。记者综合报道。这波武汉肺炎的疫情对产业影响是真大，行政院伫初5决定要搁编40万的预算要来补贴劳工的薪水。另外，行政院嘛按算要分区来办公目前嘛已经找到2个北部地区2个新的办公地点等待指挥中心指示就会来开始办理。受武汉肺炎疫情影响，行政院研究拄到疫情成分考虑实施换所在办公，目前已经伫北部地区找到2个办公地点，因为地点是国有财产空间，唔免另外开钱。初步规划将1/3的人刷过去，避免发生有人确诊，结果规个行政机关袂顶袂当。行政院苏贞昌会伫什么所在坐镇指挥，大家拢真关心。目前我们当然是希望院长还是可以留在院本部。好，不过重点还是在于说，院长或副院长重要的幕僚主管，我们的办公空间是空气流通，而且保持一定的安全距离的。有准备做好上摆的打算，行政院会听从指挥中心指示，启用换所在办公，各部门应透过时程开会。另外，受影响的产业，行政院初5针对减班休困劳工、失业劳工、企业甲卫生创业者，也有金中长3阶段计划，编列41.25亿。上沿直接补贴劳工的，就是参加职业训练，连续3个月，每个月上最应领一班8960块。这个事业单位呢，他给我提出他的一个训练计划我们最高可以补助到350万这些劳工朋友呢，参与这些计划呢，我们每一个小时是补助他158，最多到120。在东部安心计划计划中，比如投保薪水45800块，劳工因为减班休困，投保薪水变23800块，政府应补贴投保薪水差额一半，也就是71000块。失业劳工有安稳雇佣计划，头家请失业30天以上劳工，每个月应得到5000块补助，上长6个月。疫情若是严重，也启动雇佣安定措施，补助投保薪水差额。另外，经办失业劳工子女读册补助，奖励头家请失业者，卡出疫情严重，会启动公共服务短期上工计划，由地方政府提出一款，增加就业机会。记者综合报道。因为武汉肺炎有一寡病院就推出唔免入去病院的得来速提药台北联合病院嘛提供这项服务，也毋过药师工会专联会就批评讲虽然民众唔免入去病院，也毋过坐车到病院提药出入入嘛是有去互画掉的风险。提健保卡甲药单交互药师来核对，民众免入去病院内底地当真紧领药真是真方便。这是台北市万芳病院因应武汉肺炎疫情，伫礼拜1到拜5早起9点至中昼12点，伫门口新增加一个会当领药的所在，民众敢若需要透过电话订定的方式事先预约，就会当伫咧病院外口领药到2月13到进平均每天有70人。医院当然是细菌比较多的地方对啊，这样很好你不用去跟人家在那边。怕被感染啦，是不是？就在这里领就可以了。除了万芳病院，全台湾各地嘛有真侪病院拢新增加户外慢性病药单领药的所在，来减少民众出入病院，降低感染风险。今麦台北市联合病院嘛要对咧做这项措施，预计到3月初6开始，增加慢性病药单领药的所在，伫咧门口直接过健保卡地当领药预计每天会当减少超1000人次入去病院。毋过这项措施却引起药师工会反对，认为台北市联合病院是咧甲政府的防疫政策压硬高，虽然入去病院内底，毋过也是爱坐大众运输工具，伫咧外口嘛是真侪人，会增加群聚感染的风险。药师是要仰赖调剂才有药师服务费，得来速这种做法，除了跟基层的社区药局来抢生意之外，也让病人冒着高风险，我觉得相当不道德。大概每天将近，比如说有1000人左右的民众，他习惯回到联合医院来领处方签联合医院在这方面是非常注重，那所以分流的观念是一个这里面一个最大的一个重点。台北市联合病院强调，讲说医院领药的所在是因应部分患者也是坚持等来病院领药的分流措施，而且伫咧疫情发生进前，去社区药局领药的占比已经达到62%，疫情了比例阁提悬到要70%。记者综合报道。
因为喙暗无够哦，有的民众是挂用布做的喙暗，也毋过高医就规定讲，毋若布的喙暗袂使，活性炭的喙暗，佮有加喙暗套的拢袂使。尤其病院进前排队入健保卡接受检验，有人只挂布的喙暗被查落来禁止入去，啊不过因为真需要去看医生，边仔有人送一片医疗用的喙暗才顺利入去。另外一位小姐挂活性炭的喙暗，也被查落来抗议离开。不然我戴这个口罩，我不知道，我每天都戴这个口罩啊。他说现在改这个，反正不能进来啊。高雄市综合病院甲高医拢严格禁止民众挂布的喙暗入院，尤其是高医，连活性炭喙暗也禁止。确实用喙暗套是检查是不是造成喙暗无法度大mắt，因为医疗用的喙暗大mắt才安全。如果要进入医院，会建议就是要戴医疗用的口罩。你如果是要搭大众运输工具的话，那也许你在 PM2.5的那种不织布的或者是布口罩是还 OK 的。非常时期只能这样，而且你完全没有的话，可能我们又觉得出门又很不安。要无医疗喙暗用其他喙暗或者是喙暗套也真无奈。二大病院也无禁止喙暗的类别，不过若是有呼吸道症状，对严格要求。病人的话，像有发烧啦，或是病人自述有一些呼吸道症状，像咳嗽啦、鼻塞、流鼻水、喉咙痛这一些，我们就认为的话，要求要戴医用口罩或是外科口罩。不过，院方表示，确实疫情达到社区传播，或者是喙暗数量供应充足，也是比较高起，才做到上严密的病院防疫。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去东海湾风景区游客是真少，附近真侪店家哦拢无生意，有的店嘛已经收起来了。东管处嘛决定讲，游客中心有部分的所在会先关起来，做伙来防疫。东海湾国家风景区设施较完善的道路游客中心，即马逐工的摒扫一定爱全酒精，是游客可能会接触的每一个所在。而且为即马开始，东管处华东辖区有5个游客中心的干部室、加室内游乐设施拢暂时关起来，避免疫情传染。游客应遵守规定，都伫外口吃水果、看海景。这就人比较少，在北部的话反而就比较有戒心。还 OK 啦，因为是它部分还是有开放，还是可以走。小型密闭的空间，像我们的儿童的游乐室，或者是我们的一些艺文教室，那这部分呢，我们就暂停的使用。东管处统计，为武汉肺炎疫情爆发了后，游客明显少真济。小野柳风景区1月还有33000多人次，2月就减少到22000多人次。平常时风景区游客佫较少，卖场区也拢无人，店家只好做伙开工。已经有店家讲要休困，东管处讲会提供免租或者是减租的措施。对疫情的关系差很多，差太多了。评估他们游客量的一个减少的程度来，对于他们的租金的一个减免呢，做大概70%到30%的这样子的一个减免，在停业期间我们就不收租金。林慧玲讲，东管处游客中心成立以来，防疫管制室内措施是头一摆，为保障民众安全，呼吁游客进出游客中心手爱喷酒精，做好防护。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屏东的潮州，受到风势佮地形影响，空气品质是真歹。台大博士林建明哦，就带着调动国小学生，利用简单的材料制作太阳能的空气清净机哦，望会使来帮助改善空气的品质。调动国小这台太阳能空气清净机是台湾大学应用力学博士林建明带学生组合太阳能板、摩打、二芒啊。巴底里制作的，费用常常咧唔免4000块，唔若开销省。机台放几日嘛无问题，甚至加出来的电力，阁会使摕来甲手机啊充电。我们利用太阳能板在天花板取得能量以后呢，我们借由控制器可以储存在预先的电瓶上。这个电池呢可以储存多余的能量，额外的电可以立即的供应这个马达，处理空气清净的。一个过程。林建明表示，大家拢知影潮州空气污染的原因，却无人提出解决问题的办法。希望地方有想要伫学校倒空气清净机，却因为经费、电钱来动点。其实，屏东的日头光真足，利用技术整合，唔但符合108克工的核心，佫会当改善空气的品质。潮州空气不好，大家都知道，可是很多人都只是去解释问题，没有人可以提出一个解决方案。那其实屏东有非常丰富的天然资源，就是太阳能。那太阳能如果可以3加利用的话，它并不是
不好的，它是非常好的一个天然资源。林建明的理念得到大大肯定，受不少学校邀请，希望团队会当去校园推广，带学生利用科学、利用天然的资源，改善污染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长期照顾病人也是时代，是真辛苦的代志。咱来看中华到5个家庭照顾服务据点，伫丽水的这个据点嘛推出泡开服务，互照顾者来到这，有人会使先到3工照顾时代，伊嘛会使家己来泡脚休困一下。压力真大好这个时阵，咱的据点心理师来到厝内面。老人照顾老人的情形是真普遍，为着减轻家庭照顾者的压力，县府和地方病院合作，成立家庭照顾者的支持服务据点。那我们在我们这边，我们会提供心理师、复健师，还有很多的一些设施，让他们能够把心情放松。彰化县即阵已经有5个家庭照顾的服务据点，分别伫咧彰化市、延前、园林、和美、甲二水。其中，伫咧二水的据点，最近佮加设一个泡脚的专区，佮较正做是全国第2个由公部门设立的家庭据点，要互家庭照顾者会使来这休喘一下。在二水地区，我们市场2楼本来就有一个很好的日照中心。整合中心，那现在呢，又把我们的这个家庭这个照护者的这个后续的福利也放到这边。厝内底人照顾时大人的压力，常常去互放袂及一，也较无机会接收到外界的资讯。县府希望透过这个家庭的支持服务据点，互负责照顾的人有机会来这休喘放松，也和社会交流，提供因更较侪社会支持。记者综合报道。现代人唔那将我嫁娶，佮无爱生囝哦。咱来看台南的林德福户政事务所，为今年正月开始，就准备一个叫做大补贴的礼物，要来送互登记结婚的新人。大补贴内面唔那有真侪纪念品，嘛是希望新人会使赶紧来做爸爸妈妈。2020每月指定日，到仁德户所办理结婚登记，就送结婚纪念卡及幸福大补贴1份哦。结婚登记阁会使摕小礼物。台南仁德户政事务所结合2020年华语爱你爱你的意思，头摆推出上顶好运圆满的礼物，只要来这登记结婚的新人，拢有祝你好运、赢幸福的大补贴，希望互民众喜上加喜。是每个月都会指定一天，那基本上都是从农民历挑出来的那个所谓的好日。若是新人伫特殊的日子，像2月14西洋情人节、5月20海音我爱你，也有旧历的好日。来仁德户政事务所登记，大家人拢通摕到一贴大补贴，内面有造型说文、蜡烛等等的物件。在我们的指定日来办理结婚登记的时候，就送他这个纪念卡，然后他们就可以在上面写下对彼此的贴心话语，或者是对新婚的感动或期许。这张爱在仁德的结婚纪念卡片，互新人通写情话给对方。户政人员嘛会经特别的日子免费寄予新人。这个结婚登记送礼活动会继续办到年底。户政事务所希望伫2020年会使欢喜迎接双双对对的新人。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疫情，全台湾的港口拢无啥物货品的出入，业者早嘛到立法院登前，希望交通部会使来提供租金的优待，帮助因渡过难关哦。另外，桃园机场旅客嘛变真少，店头拢无生意。2月份，桃园机场入境旅客91万多人，比去年同期173万人，少了一半。实在来到商店街，免税店内只有店员，美食街也是人真少。像义美集团去年配合多期关景大开幕的怀古走景美食街，有40多间的业者开门一间的店租要150万，要过即马平均收入却只有60万。从业人员大概将近500人哈，那么他这样，我一天的营业额只有60万元，所以也就是每一个商家分不到1万5，可是以一个商家1万5，可是他却每天雇了10几个人来上班。业者讲，桃园机场是国家的门面店家，拢投入大成本，高规格防疫。看到旅客数大波，上摆拍算就是爱关掉部分的商店。除了机场，各港口也面临严重考验，因为全球疫情拓开，影响货运量。全台港区综合业向政府提请，希望下当减免让暂租金渡过难关。我们会员公司的诉求是这样，就是现有的租金管理费呢，能够打7折。这一场疫情没有人有办法置身事外。
没有人不受影响。中国的一个断链的影响，可能货运可能慢慢的会呈现一些影响的一个产生。那但是到底会影响多少，其实还需要一点时间来做观察。交通部回应，疫情上直接冲击的就是航班价存者。交通部对第一线受冲击的观光业已经提出纾困方案，接落来就是密切观察疫情对相关产业的影响，对港区纵路业者以及国际机场的店家，在研究了后提出相关的措施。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桃园有一间国小哦，因为武汉肺炎的关系，学校的厨房冇定出 SOP 随时消毒，囡仔食饭的时阵嘛规定袂使讲话。教室内底，学生囡仔点点啊坐咧家己的位食中昼顿，食饭的时阵无人咧讲话甲佚佗，嘛无坐共桌食共盘菜，就是为着要预防烂手来传染，希望会当阻挡武汉肺炎传开。不要讲话，怕喷到白板笔，然后别人又摸，就用水擦桌面，然后再用那个，然后再洗手，然后呢再盛饭要保持1格的距离。食饭进前的工课嘛真重要，中昼时间一个到，学生先切刀啊消毒，再来洗手。负责吸饭菜的学生，还阁爱挂喙罨、穿卫生巾啊、戴帽啊、甲挂手套啊，甲学生底饭甲用餐的距离扭好开，而且用手笔来沟通，尽量伫食饭的时阵莫讲话。学生们呢，在领餐的时候，或者是用餐的时候，希望孩子们能够不要嬉戏，然后不要交谈，那也不要分食跟共食哦，来避免这个交叉污染。防疫期间，一定要指导他们做好洗手。我们在打饭菜的时候，其实小朋友不能说话，我们透过教导，谢谢，往上多一点，往下少一点，来透过我们的交谈的频率。武汉肺炎的疫情伫全球咧滚价，互人感觉惊吓。有家长烦恼讲，营养午餐可能会成做防疫的空棚。伫防疫的期间，学校嘛有规套 SOP 的流程来应用，包括送饭菜的过程，拢严格来管控。连市电梯的所在嘛，拢斟酌咧消毒，都是要守护学生囡仔用餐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非洲的肯亚，为了防止民众乌白测国家公园内底的树啊，伫20多年前就推出蝴蝶饲蝴蝶的计划，要照顾家庭无法度出去食头路的女性，来保护树林饲蝴蝶。即马嘛已经会使甲一寡较特别的蝴蝶出口到欧美的国家咯。伫森林内看到各种的蝴蝶伫咧飞，即款妇女摕着网下4岁伫咧掠蝴蝶。东非国家肯亚1993年开始推动饲蝴蝶的计划，互无法度做花工作的妇女掠即款罕见的蝴蝶饲了，结果出口赚一寡钱。Huwa twaenda msituni kwa magurupu na tukitoka pale kila mtu huenda kufugia kwake nyumbani, halafu zikiwa hizo pupas ndio tunaleta hapa, lakini kila mtu kwa ufugaji huwa kila mtu anafuga kwake, hatufugi kwa pamoja, lakini wakati kama twaenda msituni ndio huwa twaenda kwa grupu. 伫咧肯亚的阿拉伯科索克海国家公园，种真侪热带森林的树种，热带蝴蝶的种类遥到230种。伫咧过去，因为肯亚的妇女无读书，搁爱顾厝，无法度做活食头路，就入去树林内面采一寡茶，做做火炭了，摕出去卖，是赚无多加减赚。不过，为了要防止森林被破坏，影响环境的生态，所以肯亚政府推出保护蝴蝶的计划，互参加的人协助保养森林，同时收集特殊的蝴蝶，结果出口到欧美国家，赚的钱就分互即款参加的妇女，互因做出来收费。Ni kama kuharibu mazingira ya msitu, lakini kufikia sasa wakati mradi umekuja kwetu, tumeona ya kwamba unatusaidia, inatupatia school fees, watoto wanasoma vizuri. 参加这项保护蝴蝶的计划的人总共1500人，其中86%拢是女性。负责执行计划查罗过去是粗茶工人，伊协助这款妇女掠到蝴蝶了，安怎饲甲因丝能够捕出糖，不把糖饲甲变做壳仔，最后把这款壳仔装入去重量正轻的特别的塑胶容器，结果规个摕去做外销。Kusema kweli, mradi huu kina baba waliukataa, lakini ukiangalia wamama wengi wameingia katika mradi huu. Mradi huu hauna gharama kubwa sana, ni rahisi kutekeleza. Ndiposa unakuta hata mama akiwa na shughuli zake pale nyumbani
anaenda anashika vipepeo anaviweka, anaendelea na kazi yake pale. 蝴蝶壳鸭的出价旺季是每年的4月到9月，平均200只蝴蝶的壳鸭会当卖130美金，差不多大票3900。出价的对象包括全世界各地蝴蝶公园、教育机构加科学研究机构。这项计划一年的收入差不多10万美金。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日本有一款啉水地图的 App， 鼓励民众家己早环保杯仔哦。App 嘛会使算出减少使用偌济管仔，减少偌济碳的排放。行半路拿水搭，看附近敢无自动贩卖机，买一罐水来啉。盐谷也制作塑胶粪扫。有一间新创公司就推出日本第一个饮水地图，鼓励民众只要早环保杯仔，想要啉水唔免开钱。自地图找附近的饮水台，也佫会算装水了，省偌济干仔，省偌济钱，减偌济碳。We just launched this new refill tracker 4 days ago. As of this morning, we have tracked the reduction of about 900 bottles. Our big goal for this year is to reach 1 million. 日本是全世界塑胶包装生产量第2大国家，只敢输美国。联合国的资料，2014年日本人每一个人平均使用塑胶资源超过30公斤。因为今年热天要办东京奥运，去年6月G20峰会就算是减速，也打算今年推出用钱换回收塑胶袋的计划。不过，这种 APP 已经走伫咧政府的头前，让大家开始为了减速改变生活习惯。另外，英国这间餐厅就要休困啦，这个物件既然就袂使搁卖，所以用确实的介绍登录起哩这款叫做 Karma 的 APP， 有兴趣的人就能找到家己介意搁俗的一顿。To help the environment and also look after the budget as well, it's beneficial. It's a win-win. Karma 是瑞典新创公司，2002年开发，即嘛伫英国、法国、瑞典有100万的用户，敢若伫英国就2000个服务点。英国另外一间业者 Oreo 有春的食物免费送的 APP， 英国会当甲家己厝内无使用食的假的食物免费送互人，也有170万的用户。不过伦敦大学的学者认为，这种应用程式虽然会当帮助提高减少食物的意识，不过并不是解决的方法。英国即马一年依然有100亿份的餐点等咧粪扫桶，显示民众对食物的观念做法依然需要改变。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开始哦，温度就会回升，一直到后礼拜，各地拢是真热热的好天气。来看详细的天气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3度，上悬24度；中部地区上低15度，上悬27度；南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9度；东部地区上低15度，上悬25度。外岛地区上低11度，上悬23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视第2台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